我是来自桂林的一名大三学生，然后今年21岁，然后接下来带来的一你首的歌，名字叫什么？不好意思，太紧张了，叫刘欣彤。好的。然后接下来带来一首邓紫棋的《一路逆风》。城市早已沉睡，在甜美的虚伪。真实就像刺眼的阳光，习惯伸手就挡。我像火烧在大雨下，剩最后微弱的火花，看不见过往的心已伤，是否太倔强？城市就像一场繁华里的流浪，多少欲望像汹涌的浪，吞噬多少善良。我不愿随波不学逐浪，谁陪我逆风飞翔？雾霾与让人窒息，我却拼命争取一口空气，黑夜也遮盖大地。好了好了，就你吧，乐感很好，哎，但是我还是觉得那个你的吉他是不是要需要练得再熟一点，然后呢把心思用在唱，你的乐感特别好，而且整个感觉很完整，而且呢也有引人入胜的能力。因为其实很多歌手是需要去煽动别人，你不用，你在那儿好好的唱你的就可以让别人关注你，我觉得这个也不错。就是我觉得你的吉他真的弹得不怎么好，而且这个要用拨片，打这个要跟着节拍器练，因为这个只是手腕这里。我建议你，如果你想学吉他，想练吉他，你去下一个网上有的是 Berkeley 大学的吉他专业的一整部教材，大概一共7.4个G，一点一点的学，2-3年以后吉他应该能弹得非常棒。因为乐感好，我建议你就去加深一步，好吧？但是我提醒你，你的变调夹那个方向是正好有点反的。高音弦和低音弦的那个方向正好要有一个斜度，你这斜度正好是反了。对了，要尽量靠近品格，要不然音一定是走的。对，好吧，今天的吉他课讲到这里。然后安南老师，我想是能不能听他，我就觉得音色不错，而且他的整体感觉不对吧？我就想听一下他的高音，哎，能不能出一两句高音能打动我？那就清唱一首《忘记拥抱》的副歌部分。可以，好嘞。我拿麦吧。好，可以。你可以拿，但是不能带走。OK， 好。忘记了拥抱，忘记了微笑，忘记我们曾经是那么样的好，我们都太骄傲，话说得太早。不要唱这么那个不汤不水的歌，我建议你唱，你会不会唱《往事随风》的副歌？就让往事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动。现场学一下可以吗？啊？学就是跟您唱一下。就让往事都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。就让往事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动。哎，再稳定一点啊！哎，可以，不错。再来一次。就让会不会有点高、啊？他可能唱到后面会高的，这个会有点高。就让往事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动。江汉花开花落，都是我。连贯，你再快点，再来。你不用唱词儿，但是把高音打出来。哒啦哒啦哒啦哒哒啦哒哒啦哒哒哒啦哒啦哒啦哒。
觉得他这个我觉得不错，这个条件那个是一个苗子啊，很有潜力。他不是苗族吧？不是苗，不是苗族，很吓死我了，是个苗子。既然你是一个苗子，我们就要拿出苗子应有的待遇。那么，给你一把黄土，回去把自己种了吧。这把黄土就是这个，我想给帕斯卡，你们愿意吗？同意。我同意，谢谢。好的，恭喜你获得今天第二张帕斯卡。好，谢谢。提前进入广西50强。